大概就是一个不管是感冒或是流感当中一个蛮重要的指标，对不对？对，没有错。那发烧你一定要吃退烧药吗？其实发烧哈，我都常这样举例子哈。当你家里面哪个地方在着火了，然后警铃开始响，发烧只是那个警铃而已。你吃了退烧药，只是把那个警铃关掉。你以为眼睛看不到它在发烧了，摸不到，觉得它温度合理了，实际上你家里面着火的地方还在，还在烧。对，所以实际上你着火的地方，或许就是你的中耳炎，你或许就是你的流感，或许就是你的普通感冒。你应该要去处理的就是找出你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你的发烧，而不是只把你的烧退下来。所以我觉得发烧药的使用只是帮忙你不要那么不舒服。可是他没有办法把那个没有办法把最基本的浇熄掉，浇熄掉。那第二个，我觉得很常大家想法中39度烧完就是40度，40度烧完就是41度，41度烧完就是42度，他就怕带啊。实际上温度不会永无止境的上去了人体本来就是有一个体温调节中枢，体温调节中枢，如果你能够冲到41度，已经非常非常的了不起了，几乎不会再上去了。而且发烧这个行为，它不会烧坏你的脑袋。对呀，以前阿嬷都说会烧坏脑袋啊，所以就一直降温啊。很多江湖的传闻都说什么，我们家里有个长辈啦，然后因为发烧烧太高，然后谁姑姑就抱着他在那个诊所门口等太久，然后脑袋就烧坏了。实际上，我们应该帮忙解释一下如果你的疾病是脑膜炎或是脑炎，这个疾病会造成发烧，然后这个疾病也因此可能让你的脑袋坏掉，并不是因为发烧而造成你的脑袋坏掉的。所以我都会跟大家安慰一下说，假设你真的得了脑膜炎，就算你没有发烧，也可能你的脑袋也可能也会坏掉，并不是烧坏掉的。了解，好，所以这个我们去吃这个退烧药，其实要适可而止，对不对？就说要有一定的，不能像我们如果有小孩的话，就很怕他烧到39度以上，就会不断去试这一家诊所烧没有退下来，我们就换另外一家诊所再吃。就不需要其实不需要啦这是我刚刚第一个强调，就是说烧不会永无止境的发烧啦它人体本来就是会自己慢慢再降下来。那我们吃的退烧药只是让你，例如说我发烧的时候，我头好痛对，我肌肉好酸好痛我的不舒服稍微跟着因为退烧了而跟着减少下来，而不需要说到处换药，只是为了把温度降下来。是。可是像我女儿有一次，我们出国去那个巴厘岛，她出国的前一天在咳嗽。然后我就带了常备药去，结果一到巴厘岛的那一天晚上就咳到感觉会弹起来这样子，然后一直发烧，所以我就用我带的退烧药给他吃。可是他吃了之后大概3个小时又烧起来，然后我们有4个家庭去嘛，每一个人都带自己的常备药，我就换了另外一个家庭，因为然后也是2个小时、3个小时又烧起来，又再换另外一个家庭，就发现都一直没有退下来。于是我们在第2天晚上。第3天早上的时候，决定要赶快回来台湾，不要再逗留了。一回来他肺炎了，他已经肺炎，医生说再晚1-2天怕会更严重，他已经整个肺炎住院1个礼拜。好可怕！所以这就是我刚刚强调的看医生这个步骤还是要做，然后我们不能够说，发烧，医生安慰我说不会烧坏脑袋，我就摆在家里面，对，让医生确定你不是严重的脑膜炎鼻窦炎肺炎那剩下的发烧就可以放宽心胸了。是。那至于说，用退烧药其实还有几个限制。假如我以前曾经有热痉挛的。你就不要在那边跟他说，医生说发烧不会有问题了，你就要积极退烧了。那如果说真的妈妈是怀孕的，对，或者说你有先天性的重大疾病，或者说你的心脏有问题的，你就不要在那边说，发烧没有问题。是，任何医学的理论上都是有规则必有例外，那例外的就是我刚刚讲的这几件事情。是。那电解质的补充什么时候是一个好的时机点啊？一芳老师。其实如果发烧的话平常还是多喝水很重要那电解质的补充通常就是说有拉肚子的时候我们再补充电解质，如果没有拉肚子的话，其实是不太需要。如果他都吃不下，也不需要补充电解质。其实不需要。对，那除非是拉肚子，因为吃不下，其实吃稀饭是最好、最容易消化吸收的。这反而比电解质来好，因为电解质里面其实没有很多的营养素。了解。
好，那我们最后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就是说为了避免流感可能会并发重症了哦，出现哪一些征兆的时候要立刻回诊？我们请陈医师来提醒我们一下。刚提到说哈，任何的生病还是请医师做诊断哈。那但是当我们诊断你可能是流感或者确定是流感的时候呢，回到家里面，爸爸妈妈甚至于自己就要注意自己身体的状况。如果你回到家里面呼吸困难，呼吸急促，脸色发紫发黑，然后随便咳了一口痰都是血，而且你觉得胸痛，那请你小心。因为我们说过，流感就是这么强悍的疾病，它可能自己就会引发肺炎，而且它跟金黄色葡萄球菌跟肺炎链球菌合并进攻的肺炎也很凶悍，所以它速度有可能非常的快，是不是？非常的快，流感它本身就是很强悍的疾病。那至于说我们刚刚说意识改变，早上起床的时候，小孩子开始胡言乱语，讲东讲西的。我曾经有个病人早上起床说：“妈妈，你今天变得好胖哦。”哦，真的，爸爸，你的脸上怎么有扑克牌？哦，这个就是意识的改变。是。然后呢，很剧烈的头痛，持续的呕吐，那是影响到脑部了，脑炎、脑膜炎了。那在小朋友，其实我们很在乎的一件事情哈，精神好不好？食欲好不好？如果他烧到39、40度，结果能吃能跑，跑跑跳跳在旁边说我要看电视，我要玩东玩西的，其实或许这个不用担心。但是如果他没有发烧，结果瘫在那边不想动，然后呢也是一样，食欲非常的差，然后东西都不吃，水分都不喝，这些就一定会出问题。这个所谓的流感并发重症的前兆，就麻烦还是要提早带去医院再检查。好，平常的保健是非常的重要了哈。来，杨医师，你是不是要透过刮痧来教我们一些保健的穴道跟方法？对，我知道说你，譬如说我们感冒的话，大部分都是肺会受到侵袭。那我们平常的话，譬如说那个小孩子，我们刚刚有讲什么气喘啊，或者说咳到变气喘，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天突穴。这个天突穴的话，你也可以用按的。譬如说用那个我们的那个酸痛贴布，放2块绿豆放在这边，用按的也可以，也可以用刮。这刮还有就是说2个乳头中间这边有一个叫膻中穴。那膻中穴的话，譬如说我们咳嗽是咳气上逆嘛，所以你这样子一直往刮下来让它气顺。那有些小孩子，譬如说刚进幼稚园，哇，一天到晚都被传染。那传染的话，你可以用那个在洗澡的时候用那个干的毛巾稍微这个背跟它搓一搓，搓的有一点红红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帮助经络的气血的循环。那帮助经络的那个经络的气血循环的话，譬如说有病毒进来的话，其实它也容易带出去。那还有一点的话，就是说万一你咳到有一点传起来的，对，我们知道说三伏贴很多人会去贴嘛，对，贴这个三伏贴。那这边这个大椎穴旁边有一个百桡穴，你在这个地方，因为这边有一个肺腧的穴位，风门，就说风门，然后有风池，这2个就是风池、风门，你可以这边往下这样跟它刮。为什么？因为把风邪刮出去，让你的经络气血通畅。我们说一个人要健康，经络一定要通畅对不对？所以你可以这样子刮。那当然，我们知道说，我刚刚讲的手太阴肺经，这个肺经的话，从中府这个地方，你知道我们这边有一个尺泽穴那有这个太渊穴、列缺穴、鱼巨穴，这个的话，你可以整条这样子跟它刮过来这样子，就是说这个就是一种保健的刮。我们中医讲上攻治未病嘛，未病就要防病，让病毒不要进来所以这个小孩子如果非常的容易咳嗽的人，你就说也可以这样子刮，可是不要太大力不要讲我要跟他刮到那个淤血出来，不要，就是有种保健的刮，或者是说我喜欢小孩子用他那种毛巾比较软的毛巾，在这边洗澡的时候，让他整个胸部跟他搓一搓，搓的有一点皮肤微红的话，那让他经络通畅的话，就比较不会感冒。那他这样刮的时候，他需要擦一点乳液，或者当然要。我刚刚隔着衣服擦是保健刮。如果说你今天是隔着这个皮肤刮，我希望你要有一个对，要一种乳液或凡士林这样擦一擦或者说我们中医的青草油擦一擦，或者说我们的紫云膏擦一擦，你再来刮它，比较皮肤不会受伤。是好，所以杨医师，你今天还带来那些中药草是要做什么用的呢？这个的话，就是因为现在的话，就是说感冒那么的多，所以的话就是说，我们知道说我带一个漱口方。
所以因为很方便你说，譬如说我们这个金银花，我们知道 SARS 的时候它很贵，那金银花这些都在清热解毒的。这个金银花，这个是鱼腥草，鱼腥草，还有这个是桔梗。那这个是甘草，我们这个桔梗甘草的话，就是预防喉咙痛譬如说我们的咳嗽，常常用桔梗甘草煮茶，再加一个薄荷。那这个煮一煮的话，譬如说你可以漱口，其实喝也没有关系，它也可以吞下去吗？也可以吞下去，因为这个都是在解毒的。譬如说今天小孩子要去上学或回来的时候，你觉得说哇，怕他在学校有感染到病毒，你用这个赶快给他漱口，或者说跟他洗鼻子那当然洗手。这个的话就是一个漱口方。那吞下去没有关系不要害怕那再来的话就是这个一个泡澡的因为泡澡的话就是说，因为我们可能会吸附很多病毒或细菌在这边，我们这个也是用金银花。这个叫做一个叫板蓝根，也是清热解毒的，尤其是在流感的时候，板蓝根是这样。那这个是甘草，那这个的话就是那个芦根芦根可以退热嘛。我们知道说小孩子上面出毛古早阿嬷你讲你吃芦根，还有这个冠仲，因为冠仲的话其实也是在抗病毒的，中医叫抗那个瘟疫的然后再加一个薄荷，那这个煮一煮的话，你就可以来全家来洗澡。它那个量要多少啊？量的话看你多少人，我觉得这个没关系。譬如说你都用3钱，那都没有关系，都没关系。对，都用3钱。那这个煮一煮是来泡的，那个可以喝吗？也可以喝，也没有关系。对，因为中药的话，就是说，我是觉得说，因为我比较喜欢教，因为你回去的话，就是说让你预防，不要等感冒又来找你。有时候你看医生也要排好久，又怕去医院又感染又回来，所以的话，我都会教我的保健很重要啦。对，我都会教我的病人，你那个漱口很重要。是。当然，你如果说家里没有用茶叶水啦，或盐巴水漱口也是很好的方法。对。好，非常谢谢我们3位专家，谢谢2位健康陪审团，谢谢观众朋友收看，也希望大家在平常做好保健病毒就不会来侵袭我们了。好，祝福大家健康，看我下次再见喽，拜拜。